所以春哥那天说唱是这样的。粤语说唱真好听，好听。啊，那斌哥，就是港风的那首啊。最近那个风，我可是个浪的。哦呦，我终于知道他们唱的是什么了。那天听到是唱的。哦，等不到哈哈。这首歌精彩的是说唱，一步一步往上爬，成长样样拿，哎，来了来了。哎，志林哥，这个屁股一扭，哎，没怎么没网了，关键时刻，志林哥一扭没网了啊，来了，啊，哎呀，志林哥那天那个屁股一扭啊，赢了，啊，这个眼神还。这么到位了，哦，这个设计棒啊！永不会往事只能回味。等于说，三个场景，三个时代啊。我只有在梦里。嗯。服了吗？服了服了，这个又帅又走心。嗯，涛哥什么时候能跳舞啊？我如果再不跳舞的话，真的感觉白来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必须再跳，不跳的话，我感觉我真的白来了。最近正在跳，我跟你讲。